JYJ 成员金在中12日再度来台出席个人巡回演唱会的记者会，身边少了一向接伴的另外两位成员，金在中显得有些生涩，但对于主持人的问题有求必应，完全没有巨星架子。大家好。哇哦，金在中，可以先跟大家讲一下台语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金在中个人巡回演唱会第5站来到台湾，亦是最终站，首度举办个人巡演，结合近距离的粉丝见面会，让金在中感觉非常特别。回忆当中最难忘的事件，他就腼腆道出自己的糗事。팬미팅때제가항상그팬분들에게요리를해주는코너가있는데한두세번은망쳤던것같아요맛이이번에는꼭정말맛있게만들어서여러분들께시식을보내드리고싶습니다JYJ 单飞但不解散，三人各自有不同的发展。而金在中除了个人专辑成绩不俗外，也挑战创作及摇滚乐，更跨界拿下 MBC 演技新人奖。虽然单独行动有些寂寞，但也是成长必经阶段。